好，接着我们来看一下23题，他说了什么？来，23题他说有一个固定不动的磁棒跟一个螺线管，磁棒的长轴通过垂直置放的螺线管圆心 P 点。当螺线管通以电流时，空间的磁力线分布如图所示，如图的虚线所示。那他说在图2中的 P 点右方观察，则下列关于这个电流与磁场的叙述为何者？那第一个，他已经把磁力线都画给你们了，好，他把磁力线都画给你们了。这个箭头是老师标的，不过有标这个跟没标这个都不影响学生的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已经学过，磁力线是从 N 极出发 ，S 极回来。磁铁的外面，磁力线是从 N 极出发 ，S 极回来，内部是从 S 极到 N 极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箭头我们画没有关系。那由这个图形我们可以知道它是相斥还是相吸。这样的磁力线分布，我们可以知道它是一个相斥，这应该没有问题。它是一个相斥的现象，而且我们知道，我们学过电磁感应嘛？电磁感应有告诉我们什么？当你线圈里面的磁力线数发生变化的时候，你会产生感应电流，而感应电流再产生磁场，对不对？或者说产生磁力线也可以。那你会产生这个磁力线，我们有学过一个定律叫做冷次定律。当你磁力线要增加的时候，我线圈就会造成一个阻挡磁力线增加的磁场出来。当你磁力线要减少的时候，我的线圈就会创造出一个什么？我线圈就会感应出一个想要补充磁力线的磁场出来。所以今天如果是相斥的话，可见线圈里面的磁力线一开始是增加的。那增加之后呢？比如说磁力线往这边通过的磁力线数增加了，那我要抵抗它，对不对？我要抵抗它，它是 N 极朝我这边过来，我要抵抗它磁场，我要怎么抵抗？用 S 来 N，N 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学过如果是螺线管的话，我们大拇指是磁场的方向，四指环绕的是电流的方向。所以如果你要产生抵抗它的磁场的话，你的电流要由下往上流，对不对？比较靠近我们这个线圈，它的电流要由下往上流。所以我们把它的电流画一下，它的电流方向是由下往上流。好，那实线是比较靠近我们的线圈，虚线是比较远离我们的线圈，所以它是这样子绕，对不对？那它是这样子绕的话，你眼睛从这边看是顺时针还是逆时针？好，老师转一下，转成这样，是顺时针还是逆时针？顺时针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看选项第一个 A 选项，螺线管上的电流为零，错。如果没有产生感应电流，也不会感应出这个磁场出来。所以有感应出这个磁场，一定有感应电流，所以 A 选项是错的。B 和 C P 点的磁场方向，如果我们是这样子握，我们可以把它的磁场标出来，因为你要抵抗它的磁场变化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要造出一个什么？这边是 N 极，另外一边是 S 极的磁场出来，你的电流必须怎样？是这个方向，对不对？那 P 点的磁场方向应该是向左才对。P 点的磁场方向应该要向左才对。所以 B 跟 C 说向上向下都错。再来，电流方向我刚刚说过了，如果从眼睛这个方向来看的话是顺时针所以答案要选猪。好，这边冷次定律要再跟同学帮助同学记忆了。冷次定律就很像我们中国人在送礼物的时候非常矛盾。当你把礼物要送给你朋友的时候呢，你朋友就说不要，这个不是我的，不要，我绝对不能收下，对不对？然后互相推来推去的时候，对不对？当你说好了，算了啦，不要给你了，然后那个同学跟你说好，我要，什么意思？这个跟冷次定律有没有很像？有啊。当你磁铁的磁力线要进入线圈的时候，它就怎样？不要，所以它就抵抗。用 N 极去抵抗你的磁场进入我的线圈里面。当你这个磁铁要拔出来，要离开它的时候，它怎样？它说我要。所以怎么样？当你离开的时候，你要吸引它，你这边就要什么？就要用 S 极来吸引它，对不对？这就是我们之前常常强调的冷次定律的这个特性。
要跟同学说明一下。学测也很喜欢考，不过老师比较希望你真的懂这个定律。好，以上是23题。